2斤搞斤吧，看高高的。搞斤吧，搞不搞得到？我搞不到，我这一个再发2百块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水猴子。大家看这边啊，这里有一块塘，水很浅啊。这个水位的话，应该是去年干掉之后啊，然后下雨又积累了一点雨水啊。像这种环境的话，一般有鳝鱼的话都特别好抓啊。然后这边有个房子啊，但是好像都已经废弃了，没有人，应该是老板没在这里啊。我们先去看一下这个塘啊，有没有鳝鱼？如果有的话，我们再去找一下老板。喂，来看这里。这水里面啊，2团浑水，这个就是鳝鱼打洞的时候啊搅出来的浑水。哦，在这里，你看，哇，这个鳝鱼洞不小吧？估计啊得有个1斤多。再看一下，喂，这里又有，你看还在冒浑水。这个也不小啊，这个洞，哇，全是大的。再看一下呢，你们看那里啊，那里有一团浑水，那也是个鳝鱼洞啊。那个上面的洞我也看到了，这条梗子啊。没走几步就发现这么多鳝鱼，说明这个塘里面啊，鳝鱼肯定少不了。走，我们去想办法啊，联系一下这个塘主。刚刚啊，我们找了这旁边的2个鱼塘老板啊，问了一下，问到了这个老板的电话啊，现在准备联系他，看他什么时候过来啊。喂，老板。哪位啊？你好，我就是刚才在你这个包的这个池子看了一下。然后我想在你这里面钓一下鳝鱼，你说你今天过来不了的，然后我说像这样子，我加你的微信，我给你转500块钱，我钓一下玩一下，行不行啊？哦，那个池子我还没下笼子，我要下好子的。我就钓一下，我就玩一下，我给你拿500块钱，我不是说就这么钓，我就直接给你拿500块钱给你，我就钓一下玩，搞个2个小时，天黑了我就走。哦，好，不能我那个池子瞎搞呀啊。不会瞎搞的，你放心，你放心。因为这个老板说明天才能过来，咱们想要今天抓啊，直接就给他转了500块钱，给了个高价，但是我相信这个价格一点也不高，开搞。这钓不到的抽5万一个，为啥子这个噻？老板说啊，搞不到鳝鱼，抽500块钱的藕带。给你2元两。对。你说我这给他500块钱，我搞不搞得回本呢？搞不了，搞不回本。啊，只搞10几斤鳝鱼搞不到。搞10斤，我也搞几斤，搞2斤，搞斤吧，看高高的。搞斤吧，搞不搞得到？我搞不到，我这一个再发200块钱给你们用哈。搞斤吧搞不到，你这是。那我们等到了。好，你们等到。咦，这是不是水猴子啊？是的呀。啊，这被质疑了。那现在还搞不搞得到呢？现在搞到了，现在搞得到。太厉害了。刚才啊，差点被大娘给嘲讽了，还好他知道我是水猴子了啊。来，这里第一个洞啊，我们就先搞这个梗子边啊，这里会多一点。先用这个引钩引一下，因为今天天气的话，下个雨来了，我还说下个雨了，可会来的比较慢。来，直接上钩。轻轻的晃动，你看这个水动得很凶啊。看一下第一条大不大？好，直接咬钩中。第1条，2两，差不多吧。放桶里。来看这里啊，这个洞呢，这个是不是通的？哇，这个大一点点，轻松拿捏。你看旁边的老板说啊，像捡鳝鱼一样，因为这个季节的鳝鱼啊，它都在打洞，它有可能就在洞口，只要我下去了，我手碰到它，我马上就会把它锁住，轻松拿捏。来看这边，最前面这里有个洞，大一点点的，看没？这里连接着这个地方，先把它的里面这个洞堵住。哦，来，哪里？哇，这个鳝鱼这么小，我都还以为很大的。今天有点糟糕啊，判断的严重失误了，没想到这鳝鱼会这么小。洞穴这么大，来这里有一条，用脚踩一下。哦，这条稍微大一点，哦，3两多4两的样子啊。来，但是这个塘特别大啊，这里看。哦，
这个烂草下面还想跑，又一条啊！现在感觉不慌了啊！这个塘的鳝鱼啊，虽然说不怎么大，但是你们发现没有，一条接一条。来，接着整。这等下不10斤鳝鱼都搞不得就惨了。我这个洞可以哦。上面来的。哦，摸到了，这个大一点，从这里拦截下去啊！哦，拦着了。哇，哦哟，哇，漂亮，7两左右啊，8两哈，差不多。像这个，在它这个旁边的这个大塘啊，也是一起的啊。这个塘里面的鳝鱼就明显要大一点，希望又来了。这个也是个洞。好，注意看一下来，碰到在这个下面来。哇，好硬啊！用脚踩一下，看它出不出来。哦，出来了！哇，它往岸上跑。它吓着了，分不清方向，它就乱冲噻。好，来，就这个速度的话，估计600、700、800都没问题。整，看没有？这外面是浑水，你先轻一点啊，我看看它上面的洞在哪里。要找到它上面的这个洞就好了。哦，这里应该好，找到了，找到了就好办。看外面那个洞冒浑水没有？不知道。哦，出来了！哇，漂亮！这个6两、6、7两啊，7两。哇，这个就是要判断它的位置啊！我就知道它那个在那外面那一段，因为那里是浑水，我就把它的脑洞堵住，把它赶在下面那一个好抓的位置。哇，这里有个大的，好像来看这里。哇，希望在外面啊！哇，看外面，看到没有？注意看，在冒浑水啊！应该那个就是它的出洞。要出来了吗？在哪里？哇！漂亮，有个半斤啊，漂亮。这种在外面的就特别好抓，它在这个里面的话就要费劲儿。哪里？我跑了！他命太大了，没办法啊，放他去。来，这里有个洞，看这里有个小的，哦，应该是连在这里。哦，尾巴都看到了。哦，哎，想跑，惊慌慌的进去，这10来斤了啊，500块回本了嘛。接下来就要尽情展示了啊！来，大家看这里啊，我们在这个边上一个洞都没看到，但是这个地方就有一条鳝鱼在这里啊，你们看在外面，这里有团浑水。哦，是不是在这里？哇，这个青苔挡住了，可能看不到。这个跑出来了都看不到。对，可能在上面呢，或者说它还有插洞吗？在这个上面，是不是这里？注意看一下啊，这家伙在上面。
在哪里啊？在这里吗？哦，在这里找到了。哇，是不是这个？但是我碰到它尾巴了。往这个方向的吗？哦，摸到了。这里，哦，这里一股水，就发现了。你看，这不就是妥妥的细节，4两的，10几20块呢，就这么一条，鳝鱼还是很值钱的。哦，这里有个大的，你看，注意看这个水这个青苔这里，可能是连在这下面的吧？啊，没有。哇，这个洞有点大哟。哦，是应该。早知道钓它下来。在哪里？哦，这里找到了。哦，这个洞可以。哦，来了！哦，好宽这个尾巴。好多螺丝啊！哦，不大，还可以。哦，有个半斤啊，半斤不止，6两有的，这老口。哦哟，进去，要盖一下了，这个孔有点大，它容易跳出来。你快来看一下，我现在抓多少了？哎，我是别人，我不敢说，是你水猴子肯定行。是别人不行，是我水猴子行。看来还是水猴子这个名字挺值钱的啊。水猴子值钱的，水猴子我们还给你点赞呢，你看呢？还点赞呢，都是粉丝来的啊。啊？就是我那个视频拍的水猴子包得这么漂亮，一看到好帅呀。哎呀，这夸的我都受不了了。来，哎呀，好厉害，好厉害呀！今天差不多了啊，看一下今天500块的收获啊。不错。这有多少斤啊？这个重10几斤， 10几斤有不？20斤都有。 ？10几斤的。对，这鳝鱼好扎称的。没有20斤，17、18斤。 17、18斤啊。8斤左右。水猴子到我们家去搞去了。你家有鳝鱼抓？有。你家是养的什么东西啊？我养的虾苗呢，虾苗。虾苗塘里那个。鳝鱼大不大呀？不对了，糟。那我明天去你那里看一下了。可以可以。今天身上打湿了，就先收了啊，17、18斤啊，小赚一点，不错。